春天艺术节，传奇指挥大师格纳比，知名小提琴家沙夏，父子联手经典传奇。3月11日，百年风云音乐会就在高雄志德堂。高雄春天艺术节，现代与街舞的交汇，古尤文与法国咖啡舞团跨界编织舞道新语言。3月10日有机体就在高雄志德堂。高雄春天艺术节，法国喜乐女剧团融合视觉与音乐的奇幻仙境，爸妈和小朋友一同来感受。美女与野兽就在大东文化艺术中心。